你真系好想离婚啫！系啊，我想离婚啊！你十年前拗我唔到，你十年后一样拗我唔到啊！冇呃你，因为我爱你，唔系我哋点挨十年啊？你估你真系好易顶啊？你成日话你有 plan 系嘛？但系你个 plan 入边永远都冇我噶。人生有几多个十年，放你身同等你恩，曾经系无数人心目中嘅爱情童话。佢哋拍拖十年，好多人都以为可以开花结果，但估唔到最后都难逃不分手婚嘅宿命。分手收场，眨下眼，两个人分手已经5年时间。之前一直避嫌有衣服合嘅小芳，喺单身5年之后，亦都终于有新恋情曝光。有传佢嘅新欢眼大大被告告青靓白净咁，同港姐冠军冯盈盈又几分相似，而且仲声味十足，气质过人，精通多国语言，网民都封佢做气质版冯盈盈。据传媒报道指，小芳嘅新欢从事艺术行业，两个人都算系门当户对。不过消息传出之后，就惹嚟唔少网民感叹，竟然仲有唔少 fans 都依然期待见到小芳同 Steffy 复合。唉，正所谓逝去感情如何留得住，资讯妹就觉得既然已经分开咗咁耐，大家都应该有个新开始。Anyway， 祝福小芳啊！